都在6、7千块，目前我觉得它是真的是便宜又大碗好这是我新购入的，我可以离得非常的远。好，我们试看看。现在目前听得到是 Blue Yeti 的声音哦。好，我现在换掉990元，再加那个配线，比这还贵，声音也不错，但是它比较属于户外啊，很吵的情况下，它也会送兔毛，物超所值，非常。嗨，大家好，我是赵力讲师，很荣幸来分享手机摄影这堂课。手机摄影很重要一个什么？声音，没错，这个声音非常非常棒。这是广播他们在用的，或是电视台记者在用的专业的麦克风 Blue Yeti， 这是目前 No.1， 然后大家都是便宜又大碗又好用的麦克风 Blue Yeti。对，它这个雪怪，通常叫雪怪，这个品质非常非常好。对啊，也不贵，对，也不贵。它品质真的不错了，差不多在6、7千块、7、8千块都有，就看你要什么样的等级。它目前我觉得它是真的是便宜又大碗好的一支麦克风。麦克风有分很多种，这是比较属于棚内的、室内的，不太方便拿外面，因为它需要非常安静的效果。最好是没有任何的杂音，不然它会把旁边的杂音都收进来。它的声音非常非常敏感，可以收到非常非常细微的声音。你听看这样的声音，这是 Blue Yeti 专业的麦克风的声音。然后我现在在劝举其他的麦克风，还有我第二推荐的在室外任何场合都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支麦克风，它叫做罗德，这是我新购入的罗德。不要小看这个小小的，这是1对2的。我这边有一支麦克风嘛，这边有一支，可以另外一个给受访者，我自己一个，然后受访者再一个，变成2个，收2个声音。这个距离可以离得非常的远，可以拍全身，声音都非常非常清晰。我们来试试看这样的声音如何，好不好？我们试看看。现在目前听得到是 Blue Yeti 的声音哦。好，我现在换掉了，换成这个，罗德的麦克风换掉了。现在换掉了，你们听听看，你们罗德的麦克风的声音，它虽然小小的但它真的目前品质真的很棒。不要小看这个小小的麦克风，这小小的一对差不多要1万块，9990元，再加那个配线，专业的配线，一定要那条线才能插手机，那条线差不多要800-900，所以加起来也是要11000左右。小小的，比这还贵，比这还贵，声音也不错，但是它比较属于采访用啊，或是做专题啊、户外啊很吵的情况之下，它也会送兔毛。1代的罗德麦克风，它兔毛很容易掉；2代它要改善，改善的兔毛就是风大，它不会有风切的声音，你看它不会掉。这是2代新型的。非常非常好，这个音质也是不错，我觉得这个品质真的很不错。我买了，觉得真的是物超所值，非常推荐的一支麦克风，1对2的罗德麦克风。然后还有，在之前我也常用的就是这个有线的麦克风，这个差不多一组差不多在1000块左右，这组也非常厉害哦，这组麦克风也非常厉害，它是属于有线的，但是它这个像我苹果的手机再插一个这个苹果专用的这个头，对不对？我们试试看。它的优点是音质真的还不错，便宜，但是有这条线变成你有受限啊，受限变成你的位置不能走动的太大，容易受限制。但是假如说定点的采访，我通常都会用这个 mini 麦。mini 麦好处可以夹在衣领上，我们试试看 mini 麦的效果如何。这是1对1的，我们试看看哈。掉 ，OK， 来插上去。其实这个声音我觉得很满意啊，我很喜欢这支有线的麦克风，便宜又大碗又好用，而且真的不需要电，其他的都需要电插电不变成有时候比较麻烦一点点。
有的要充电，好像罗德的麦克风需要充电，这个直接插就可以，直接吃手机里面的电。它的声音很清楚，我觉得声音真的蛮不错的，也是 CP 值很高的一个东西。对，啊，这组也是，这组也是1:1的麦克风有线的，但它这有电池的电阻，这组也不错，这组很长哦，这是差不多有3公尺左右，啊，这组是比较短，差不多在1公尺多而已。还有分长跟短，就是看你的需求。声音非常重要，一个影片它的声音好不好，会取决你要不要看这支影片。你假如说声音收得非常差，你根本连看都不想看，对不对？所以你要拍一支好的影片，声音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我对声音的品质非常非常要求，对。然后退而求其次，你假使说啊，我的经费有限，我又刚开始怎么办？收音还有一种很不错的方式，就是耳机。你在说耳机怎么收音？我们试看看。其实耳机收音也不错，真的，这是比较土法炼钢的。变成说，你假如说也不用花钱，但是也可以，但是它的线就非常非常的短，就受限，而且会有看到这个麦克风，看到这耳机啊，会有点丑，没关系，我们试试看看。其实这个声音也不错，我们试试看这样的声音。我们把它换成耳机，耳机当麦克风哦。人家说耳机怎么当麦克风？我试试看，试给你看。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放在你的衣领上，那可能会受线，有没有？受到那个线，看那个线会比较丑，但是声音我觉得应该还不错，它的音质算是不赖的，只是短，缺点就是很短，而且很丑。但是这是克难型的，变成说没有办法，完全没有麦克风的情况之下，你又想收音品质还不错，勉强可以用，那你可以用耳机来充当一下麦克风也是不错的选择。对，刚开始就是方便，就拿麦克风，就是我们采访真来不及用手机拍摄啊，麦克风有时候没有带出去，用这个随时随地就可以用，这妙招哦，耳机就可以当麦克风，不错。那我们试看看，假使说用摄影机本身的麦克风试看看，用手机的麦克风本身的，现在都没有插任何的麦克风哦，都没有插。你听这样的声音如何？其实变成说你要说话的声音要比较大一点，或是环境要比较干净、比较空一点，不要有任何的杂音，或许 OK。但是比起专业的麦克风，或许那个落差很大，不知道你听得出来听不出来。现在目前是没有任何的麦克风，就是有摄影机，就是有手机本身的收音品质，你觉得如何？对，就是它很多收音模式，还有一种这种很多 YouTuber 很爱用的，对，这个像有兔毛的这个防风罩的这个麦克风，这个也不错。这个也不错，这个也蛮好用的，很多 YouTuber 都很喜欢用这个，对，插在摄影机啊，对不对？都是这个声音也不错，我们试试看。我现在把它想办法插过去，它这个就是有前泵的，但比较起来的话，它的声音会略差一点点，因为它本身就是插在摄影机上。它不像有办法那么近，越近的话声音会越好。我们现在插插看哈，来放在前面这样收音的，你觉得这样收音的品质？我们通常会藏在后面会藏在摄影机上面的热靴座。好，不然这样听看看，这样的声音会比较好。但它的好处是机动性非常非常的强，机动性非常强，收音也不错，但是比上这个有线的麦克风啊，或是专业的麦克风，还是会有一点落差，就看你的取舍。它的好处是方便，它不需要一条线绑在我们的身上，它价钱也不贵，差不多1200块左右。这种兔毛的这组也不错，这组麦克风，它可以把兔毛拔掉也可以，你不要兔毛整个拔掉。那我觉得
这样感觉比较专业，所以我就也听过这一组。其实收音的品质有百百种，就看你的需求，觉得到这样的品质你可以接受，你就用怎么样方式去拍摄。这是收音的部分，收音算是灵魂啊，这是你手机摄影的灵魂。第二个灵魂是什么？灯光。灯光有分小型的，这是比较小型的，它可以调强弱跟色温，这组也是不错。你看我脸上的色温，这组灯光也不错，这组差不多在1000块左右，这组灯光也是不错。这组它现在可以是打蓝色的灯光，我现在调成黄色的，它可以调光的强弱，有没有？调光的强弱可以调暖色温，比较暖的，比较偏黄的暖色调的色温，这也不错。那我现在先插上这个，我看看我插这个好了。Blue Yeti 的麦克风，好，来，我用专业一点的麦克风来讲话好了。Blue Yeti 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但是它的缺点就是一定要在室内或在棚内做专访。它的声音是品质非常好的，对。他说：“你想点些什么啦？今天我想来一个串烧牛肉堡。对，你想点什么？对，就是声音非常非常棒。然后这个，你们看的它是小型，非常方便出外使用的，就是我常常出去外拍啊、采访的时候用了这组麦克风。”带出去的麦克风或是手机或摄影机能够带出门的才是好的摄影机或是麦克风跟灯光。你要带不出去太重，有些真的太重不方便带出去，你再好也没有用，说真的。但是这看你需要的场合、地点有没有那个时间、空间，跟还有你有没有体力去处理，对。假如方便的话，这个小型的我真的还蛮推荐的。然后我现在推荐，棚内这个是另外一种灯光，这也是不错，这方形的，它这比较属于土法炼钢型的。它这个比较早期的灯，它是用塑胶片去控制它的色温，这个也是属于采访型的、方便型的。头灯，对，它有黄的、偏黄的色温片，跟白的，因为本身是蓝，偏蓝白光嘛，对，看你要什么光线，它都可以换，算是蛮好用的，早期的方便的灯头灯，对，也是不错。然后再推荐另外一款，这款是网红最爱的网红灯。为什么是网红灯？因为大家都知道吧，就拍起来人特别特别的漂亮，漂亮的对，网红网红都靠这个灯拍起来皮肤就白泡泡又咪咪，真的就很漂亮，对，打起来人的脸就很美，对，就是靠这个网红灯网红最爱的。网红灯，这组真的还不错，但是我买的方式是属于我是有可以加电池的，它这种有可以双用的，我是买双用型的，就是可以插电池的，也可以用电线。然后我现在在室内我就用电线，这样耗电量比较大，对，比较可以省电。那室外的话，可以用电池，也是不错的方式，一个不错的方式的选择。还有一种也不错它这个是比较新款的，这是 LED 的但是它厉害厉害它怎么样？它后面还有数字可以调整，还有后面和数字可以调整它的色温跟强度，可以调它的强度跟色温。对，这是算是也是蛮厉害的一个圆形灯，可以调强弱，调强弱，点一下。可以调色温，现在偏白，有没有？再点一下，好，像白光再点一下，它偏黄对不对？
还可以调强弱，还有百分比，这都是不错的东西。变成你要拍出好的东西，你基本上你的配备要够齐全，会拍的品质会比较好。但是你只要在室外的话，比较困难，你可能用这种小的头灯拍摄就不错了。对，其实就我所讲的就是拿得稳拍摄，或是准备这种小脚架架着自己的小桌子或是摊位前，直接这样子直接可以拍摄。但你一个人的情况下，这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就我的包包，自己的小包包就会准备一个这样子的小脚架在我的包包里面，对，非常方便使用。像这支也是非常方便使用，它像自拍棒也是三脚架，这支也是不错，也是非常推荐的一支脚架。它的长度可以也可以到蛮长的，也是蛮方便携带的。这种脚架也是非常好用。那你假如说，有准备想要去拍更好的品质的话，通常我都会准备这种比较长的、比较专业的脚架。这种脚架也有分好坏，对，这种脚架也有分好坏。那我这个买的属于碳纤维的，这一支5、6千块左右吧，好一点要上万块，对。我这支也是，这是碳纤维的，这支差不多要5、6千，加大概要1万多块的脚架，这属于单脚架。单脚架就是方便携带，而且就一支而已。它的优点就是方便携带、轻，它是碳纤维的。缺点就是比较容易倒，所以你要拿得稳，你要随时要注意它，对。那三脚架的好处，它这支是属于比较非常轻啊，也是碳纤维的，也是不错，属于旅游非常好用的一支脚架。对。那拍摄还有很重要一点就是，你有时候不够广怎么办？通常我就准备这种广角镜可以加，这种小型的广角镜可以增加你有时候去拍摄的时候不够广，就用这个可以加上去。我们试试看它的广度如何，可以变得非常的广，就是变成你镜头本身不是那么广，可以用这个东西，但是要先夹得好，没有夹不好就是容易误，有没有？但这是很广，超广的，就是你的位置摊位不大，或是你的位置不大，或是你想拿手自拍，介绍这个环境的情况呢，可以加一个这个广角镜，非常好用。我还要准备这个望远镜，望远镜通常是打鸟用的，我这个用的机会不大，通常是拍月亮啊，拍月亮我用过一次，对，就没有用第二次了，所以这个有些东西买来就没有再用第二次。这个望远镜使用率很低啊，因为用手机上它容易越望远它很容易晃，所以它的使用率蛮低的。广角镜我还蛮常用的，对，广角镜还蛮常用的，蛮推荐的，就是有很多种配备，你可以增加你自己的拍摄的内容啊、丰富度啊、专业度。很重要是收音，拍手机录影很重要，就是收音，收音收得好，你最少它是算一个灵魂啊，声音清楚，你就会想要听下去、看下去你的内容。对，声音很重要。第二点是灯光，灯光跟影像也是非常重要的，跟画质，跟你要讲的内容也是很重要。比如讲你今天要介绍什么，你要先蕊好你自己的稿，你心里先要想我大概要讲什么内容，我讲什么故事，我要推荐什么东西，对，我要推荐这东西要，这个东西要怎么卖或者怎么样，这是我要介绍的产品，对，要怎么样跟
民众互动啊，或是怎么样推荐我的产品，我要怎么样推荐我的产品，它是什么东西啊？讲过了，就是东西尽量靠近你的摄影机或镜头，东西会看得非常清楚，会很大，比较有张力。在这边看着小小就看不明啊，这物件你看到小小也看不清楚，民众或是观众或是粉丝要看不清楚，你可以推进镜头，这是很重要一点，不用害羞，对镜头讲话，这是我最常讲的。但说真的，这个需要长时间的去训练自己。我刚开始刚开始在录这样的影像的时候，怎样知道？光录一句台词，我录了100多遍，不夸张，录了100多遍，录到我都快气笑了，说怎么那么难录？这个没有关系，这都是自己成长的非常好的养分。没有经过这些 trouble 或是困难，你不知道，其实这个有时候还是需要做一些功课。你要怎么样蕊这个稿啊？你要卖什么东西啊？你要推荐什么产品啊？你要先把你的故事内容先想好。我要怎么样介绍我的产品？要怎么样推销给观众？或是你要做直播也可以。要直播要怎么样的去带动气氛，让民众更了解你的产品内容，或怎么样跟民众互动啊？你的直播的时候，有时候吴先生欢迎到现场目前看到这位是吴先生啊，吴先生你好，在线上哦，线上现在很流行线上上课哦，线上直播啊，都是目前那个趋势。在疫情的关系变成大家都没办法出去，怎么办？都网购，对不对？网购啊，所以现在目前网购是非常非常流行的，所以网购这个区块是以后的一个趋势。不用出门，一样可以消费，一样可以购物。你用怎么样的方式加强自己的卖点啊，自己的产品的好处啊，自己的东西的好处啊？我要卖这个产品啊，怎么卖？我要怎么样的推销？有什么话术？自己先蕊好，才不会 NG。即使 NG 也没有关系，其实就是要大方一点去呈现你的产品，不要扭扭捏捏的。你越扭扭捏捏，你拍出来的东西就不知道拍到什么。对，你要大大方方介绍你的产品，说错也没有关系，那都很自然，对，不用害羞，说错就说错，真的不行，我们事后再靠剪接可以把 NG 的部分把它剪掉，都可以的，这靠剪接这是 OK 的，对，所以不要害羞，大方的表现你自己，然后能够准备的装备越齐全越好。像我的灯光啊、脚架啊、收音麦克风啊，你看了那么多的设备啊，基本上我也是慢慢一点一点去增加我的装备，让我自己的装备能够更齐全，拍出来的品质会更好。你们所看到的影片全部都是手机拍出来的哦，全部都是手机剪接出来的哦。其实它的品质我都可以要求到1080或是4K 的高画质。不输专业的摄影机，你这样看起来，我不用花很多钱，但是就可以做出非常专业的品质，直接靠手机就完成全部的影片，甚至上logo、上bar、上字，或是配音，或做特效，什么都可以完成。欢迎来玩手机摄影这堂课哦，非常棒的，大家都可以当网红，都可以当直播主，对，都可以在上线。卖很多产品都不错，欢迎大家在疫情间也可以走出自己的一片天。谢谢大家，谢谢。I'm in California where it never rains. You and I were fighting and I needed you. 真的是便宜又大碗，好罗德，这是我新购入的罗德，需要小片，非常的有。现在目前听得到是波瑞耶体的声音，好像换掉9990元，再加那个配线，专业声音也不错，但是它比较户外啊很吵的情况下，它也会送兔毛，如潮所致，非常推荐的1块左右。这组也非常便宜，但是有这条线变得有点受限受限变成，假如说定点的才充电，那个直接插就可以，直接吃手机里面的电。这组也是。这组声音非常重要，一个影片它的声音好不好不要讲，所以我对声音
音的品质非常要求。对，这种很不错的方式就是不错，真的，这是比较突法的耳机啊，会有点丑，没关系，我们试试看。耳机当麦克风，你要说耳机怎么当麦克风？我试试看怎么样。收到那个线，看那个没有办法，完全没有麦克风的情况之下，你又想收音品质还就是方便，就拿麦克风。有时候我们采访真来不及，用手机拍摄，变成说你说话的声音比较摄影机，就是有手机本身的。说 YouTube 很爱用的，对，哇，它的声音会略差一点点，它有办法那么近，越近的话声音会你可以接受，你用怎么样方式去拍摄，强弱还要专业一点的麦克风来做吧。你先点一些什么呢？你要讲内容，跟中互动啊，主要的这个稿啊，你要卖什么东西啊，你要推荐什么产品啊，你要先把你的故事。都在6、7千块，目前我觉得它是真的是便宜又大碗好的。这是我新购入的，我可以离得非常的远。好，我们试看看。现在目前听得到是 Blue Yeti 的声音哦。好，我现在换掉290元，再加那个配线，比这还贵，声音也不错，但是它比较属于户外啊，很吵的情况下，它也会送寸毛，物超所值，非常推荐的1块左右。这组也非常，但是有这条线变成有受限制。但是假如说定点的采访，我通常都直接插就可以，直接吃手臂。这组也是，这组声音非常重要。一个影片它的声音好不好，声音的品质非常要求。收音还有一种很不错的方式就是耳机，也不错，真的，这是比较突发的一个。这耳机啊会有点丑，没关系，我们试试看看。其实这声音也不错。耳机怎么当麦克风变难？收到那个线，看那个没有办法，完全没有麦克风的情况之下，你又想收音品质还不麦克风，你才真来不及。变成说你要说话的声音要比较摄影机，就是有手机本身的。说 YouTube 很爱用的，对的话，它的声音会略差一点点，因为它不像有办法那么近，越近的话声音会越好，你可以接受。先用怎么样方式去拍角型，会调强弱分，用专业一点的麦克风来讲。你以前点些什么呢？拍起来哦，腿部都可以跑跑，跟你要讲的内容有关。你要介绍跟民众互动啊，或者稿啊。